好，是第一个。第二，好，你必须呢通过国家的专门职业技术考试哦。好，专技考试及格，这是第二个。好，第三个，你考试及格之后，你必须到我们的医事司哦。好，去领证，你才可以当我们的医事人员。好，那我们的课本上，它的专业人员，你仔细数看啊，其实是没有到达14个师哦。我们再来补一下，第一个这边的医师哦，那同学记住，医疗法所称的医师哦，基本上3大类：西医、中医跟亚医。兽医它不在里面哈，它是以人为主哦。那还有谁哦？还有药师，课本上有，就不用想。护理师、物质跟质质、医事检验师、医事放射师，还有呢营养师。这一共基本上就有10个了。好，我们知道还有谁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多4个哦：呼吸治疗师、语言治疗师、听力治疗师，还有呢心理师哦，心理师。好，那14师呢？那基本上这些哦，除了我们的护理人员以外，护理目前是专科还可以哦，可以考护理师。可是以后可能专科毕业，他无法考护理师。那他目前都是要基本大专以上才可以考到教师。那如果是职校，目前应该来讲啊，职校大家都废掉，在以前呢才会有生或士这个概念。所以你可以看到药剂生、护士、助产士，还有呢物理治疗生，还有呢我们的职能治疗生、医检生、放射士这些哦。那我目前还有是助产士，像辅英科大，你们应该有助产系吧？所以可以考这叫助产士。好，那我们来看到11条，我们刚昨天讲过，它是卫福部哦，那你可以改一下卫福部，它是由医事司在负责哦。好，以上第1章我们讲完。好，所有的这个法规第2章哦，都是在讲医疗机构的概念，医疗机构。好，这医疗机构我们来看12条，12条。医疗机构设有病房，收治病人者为医院，仅应门诊者为诊所。好，然后呢，继续往下看，非以直接诊治病人为目的而办理医疗业务的机构为其他医疗机构。所以同学记住，我们这边有讲过，这边的医疗机构分3种。第一个叫医院，
第二个叫诊所，第三叫其他。什么叫其他？非以诊治病人为目的。这种叫其他。诊所跟医院差别在哪里哦？好，这边是有床，诊所呢只能做观察床。那诊所观察床呢，我们继续往下看啊，可以继续往下看。他说，前项诊所设置9张以下的观察床，妇产科诊所可以呢设10张以下观察床。所以这个观察床呢，你记住小于等于9张。观察床是做什么用？观察床是在观察病人的病情变化，所以现在诊所拿来打点滴用，直接这样讲明哦。那如果是10张，就叫妇产科诊所，就不这样讲。那医院呢，我们这边没有讲到，可是你后面会讲到，你的医院基本上是大于10床以上，才可以叫医院。那我们希望目前呢，希望你这样备用的床哦，那基本上简单来讲哦，20张以上。好，它10符合设立许可。你说老师不是有10张吗？可是，好，老师讲过，基本上，好，你还有备用床，还有一些是特殊床，像急诊等等这种观察床，所以 total 20张以上，它才让你符合医院那个标准。那我们这边其他是以非诊治病人为目的。好，这个时候例如昨天讲过，像捐血机构，像病理检验机构，好，这个呢，同学记住，这个它的医疗机构，它的设置它是有规范。好，我们再来看13条，2家以上诊所在同一个场所可以为联合诊所那共同设施哦，那分别执行门诊的业务。所以请你记住，2家以上的诊所叫做联合诊所。好，这联合诊所呢，它的优点是什么？第一个，你发现你不用重复购买相同设备，所以呢，你的设备可以共用，这共用可以降低你的设置成本，所以共同设备。第二个呢，人员可以共聘哦，你在招募的时候也可以降低你的成本。所以设备啦、联合采购啦、人员哦，好，但是你记住，你的广告招牌要分开设立。好，再来第4个。那同学再注意到，我们的负责人你要分开登记哦。好，这是联合诊所的一个规范。好，再来呢，同学可以看到，那2家以上呢叫联合诊所。那管理办法，好，它是另外有其他的好订定标准哦。
所以呢有联合好诊所的设置办法。那好，我们再来看到14条。14条呢，我们的医院设立或扩充好，一定要经过卫福部许可，而且呢建筑法规一样要有建造之后才可以设置。同样的扩充好许可，它也是经过这些好它的审查条件。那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好刚才讲到的一个很重要，为什么医院它的扩充这些都要经过事前审查我们有限制在人口资源丰富的地方在盖医院，而呢我们针对好如果是医疗资源不足的地方好我们才会好奖励，有些奖励办法好，再来我们看15条。15条呢，医院的开业应该向所谓的当地好，这叫卫生局申请核准登记，才可以有开业执照。而开业呢，它的好3天之内你要办理所有的变更登记。那这边有2个名词同学记住，人员叫职业，机构叫开业。所以这个名词稍微记住，3天之内要办理变更。好，16条。那这边好，我们私立机构有一个限制，他说私立机构达一定规模以上，应该以什么法人？这叫医疗法人。好，这医疗法人目前呢，你如果床数在100床以上，好就要以法人形态，因为这个最早好，我记得是在嘉义叫林综合医院，它的好规模它没有到达本来是没有到达大概30-40床，然后来呢，因为好本身口碑办不错，好，所以它大概已经好慢慢超过100多床。可是呢，好这个院长他本身呢，他的几个儿子他之间争产，所以呢导致家族一些内讧，好负责人一直产生不出来，所以这家医院呢后来被迫关门所以可以看到后代子孙很多都是没办法去 cover 好前代的一个好本身的好企业那你可以看到像阮综合医院或者是台南郭综合，他的子孙大概都是学医可是个林综合在嘉义没有办法做好，所以呢被迫关门，就没办法服务到当地的居民。然后卫福部就开始规定，好吗？你的私人医院一定要法人，法人你不可以好有财产随意移转的情形，你这样懂吗？法人呢基本上一个公信力，所以他的负责人这种就是法人，还有董事，就像辅差呢如果倒掉，他只能转卖给政府或者其他的机构来接收，董事不可以自己把它偷偷变卖销产，这样就懂吗？不行，好吗？学校是这种，就叫法人，学校是法人，自己说的他就等于捐赠当然你说老师怎么那么好康废话，后面有堆油水就不用讲，当然还会有些油水做账啦，等于有油水
你以为哦？我拿100万出来，搞不好我可以拉300万回去，懂吗？那反正就是啊，比如说以前学校还有制服，你们以前学校还有制服，那制服从哪里产生的？厂商，你一件买制服多少钱？假设1000好了，假设我给你收1000，可是呢，我是董事，500是我要赚，实际上那个制服只有500块，烂得要死，这样懂吗？好，你看马上点头，这样懂了哈 ，OK。所以我拿100万来可以赚300万回来，你要不要捐？当然要捐，这样懂？好吧，好，这小孩子不懂事。好，这个我们先休息一下，先休息一下。